大家好，我是沈医生。防风通圣丸不单可以解表通里、清热解毒，还能治疗这七种病，你知道吗？今天沈医生就告诉你，防风通圣丸可以疏风解表、清泻理热。因为方子里用了大量的解表散风的药物，比如说防风、薄荷、麻黄、桔梗等等，还用了大量清热泻热的药物，比如大胡杨、石膏、栀子等等。所以，对于风热在表、火热在里、表里兼热的症状，有分消表里热气、疏风解表泻热的作用。防风通圣丸还用于这七种病。第一个便秘，如果大便好几天没解，肚子又胀又痛，吃不下东西，老犯恶心，小便很黄很短，舌头红，舌苔黄，这多半就是里有实热了。同时还会觉得口干咽干。喝了很多水也没用，脸色红，容易热，这个时候就需要我们泻热通便了。第二个，口腔溃疡，如果你经常长口腔溃疡，反反复复，一吃辣的就冒出来，又疼又肿，还特别红，有时候疼起来话都不想说，喝点凉水会好一点。同时，口干、口苦、舌头红、舌苔黄，这多半就是脾胃有实热了。需要我们清泻理热，防风通圣丸中的石膏、黄芩、栀子等药物都可以入胃经，起到清脾胃热气的作用。第三个湿疹，属火热偏重型，这种湿疹可能会出水不多，但是很红很痒，有时候还会肿起来，突出皮肤表面，往往发病也很迅速，同时还会出现口干、咽干。大便不通、小便短黄、舌头红、舌苔黄的症状，这个时候就需要我们清热泻热了。第四个咽炎，喉咙肿痛，如果你嗓子很痛，喝水都难受，不敢说话，说话声音也沙哑，同时张大嘴巴也可以发现里面又红又肿，有时候甚至感觉这种疼痛的感觉连着耳朵，还有头晕头痛、眼睛胀痛的表现。舌头红、舌苔黄，这个时候一般就是身体有热了，我们需要疏风解表、利咽止痛。第五个痔疮偏风热偏重型，如果你的痔疮很容易出血，基本上每次大便完都会发现马桶里和纸巾上有血，血的颜色是鲜红的，肛门很痛，有时候肛门还会有瘙痒的感觉，同时解大便的时候也不是那么顺畅，经常很费力。或者好几天不拉，小便也短黄，舌头很红，舌苔黄，这个时候一般就是大肠有热了，需要我们清泻热气。第六个荨麻疹，如果你的荨麻疹总是犯得很快，可以说是一瞬间的事情，特别的痒，特别的红，一直忍不住的要挠，越挠越痒，越痒越挠，甚至都抓出血来了，同时还嗓子干，老是想喝水。眼睛红肿，舌头红，舌苔黄，这个时候就是风热导致的，需要我们疏风泻热。第七个口臭，胃里有火就会熏蒸食物，我们吃进去的食物就会发酵后的味道，就会顺着我们的食道传上来。如果你除了口气重，还有便秘、口干、舌头红、舌苔黄的表现，就需要清泻理热了。以上就是防风通圣丸的七种你可能不知道的适应症，看看你属于哪种吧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孕妇和身体虚寒的朋友不建议使用。如果对自己的症状拿不准的话，就不要随意使用了。